什么歌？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旁边那个人喊得比你大声。慢慢说，你想要？我想给一首，再给我一首歌的时间。今天的第一场就这么嗨，对不对？还是说你们本来就这么嗨的？你们平常看演唱会是这个样子的？随便一个歌手都会这么嗨吗？有，所以是我的演唱会才这么嗨吗？既然这样，就要多唱几首好吗？好，这位黑色衣服的，对，就是你，就是你。来是哪里？新加坡。来，欢迎24年了。谢谢，也没有哪首歌最熟悉的吗？熟悉。都很熟。那我希望不能点到太冷门的歌曲了，因为我怕你知道有些我想要挑战我，他会想要故意来一些。比如说什么印第安老斑鸠这种，什么歌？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等一下，旁边那个人喊得比你大声，把麦克风给他一下。旁边那个粉红色的衣服，来，粉色的，哇。不要好，慢慢说，你想要？